今天我要给自己做个室外冰箱，就拿这个。现在去舀水。哎，我昨天打的洞呢？我昨天在这挖了个洞，我取水用的。上洞也太快了吧这！今天咱就来试一下拿油锯取冰。用这个切冰得穿冰裤，你看，这全是冰。整不掉啊，没切透啊。我感觉油锯不适合取冰啊。那个冰一拉，那下边水擦擦擦进这里边，然后冻着这个锯齿都动不了了。大兴安岭的冷有多厉害？就只需要一天晚上，一晚上就可以冻这么厚的冰。就像这，我拿来盖冰屋完全没有问题吧？这样取冰砖是可行的，但是有一点不能让锯子冻住。那锯子一冻住可麻烦。如果大家看了我昨天的视频，应该知道我昨天就是在这凿了个冰窟窿，结果刚刚又取出这么厚的砖，我都不可思议，就一晚上。接下来给它做一个桶盖啊，冰箱盖儿，就这样放着。得找两个棍子，架在中间，要不然它会晃。好，就这样吧。我专门给它做了个把手，希望明天可以直接一提就提起来了。见证奇迹的时刻了，这玩意儿要脱模失败了，我就前功尽弃。开了。哦，这是我的盖子吗？完了，下边还有这么多水，这没冻实呀？咋回事儿？这说明昨天晚上不冷吗？里边差不多有一个这么厚的冰，应该能行吧？先把水整出来。这家伙好像没底呀，咋回事？为啥底上面冻这么厚，底下为啥没底呀？我感觉我这个产品要失败了，我怎么做啥都失败了？哦豁，这么厚的冰居然碎了！这面晒着太阳了。对，太阳在南边，刚这样滚过来，这不又成了一个失败品了？上面这么厚的冰，下边是烂的。可能就是昨天晚上温度太高了。我家现在门前已经成为了一片冰川，
之前这个河面就差这么宽就冻上了，现在已经全部融化掉了。又升温又降温的，这给我搞不会了。我再冻一个，我就不相信了，我还做不好一个冰箱。看到没？这个地方裂了这么宽一条缝，这个冰塌下去了，现在这就成一个斜面了。这是我昨天拿锯子锯出来的洞。这么厚，隔水已经变低了，水位变低了，要不然它那不能塌下去。就是说一晚上变化这么大。昨天水位是在这里，现在水位下降了，至少有这么厚，有10公分。我想明白了，我现在冰箱还不能动，因为明天还得升温，我所有计划都被打乱了。我觉得这玩意儿做冰灯特别合适，你们过来看一下，这家伙五颜六色的，星光闪闪，想办法给它把这一块修起来，修补起来，这样的话，我最起码还能有点用。也算是修复完成了，可以将就用。现在就是等我这个冰盖，到时候一盖上，也相当于一个完美的天然冰箱了。